继续带您关心武汉肺炎疫情。26号晚间，疾管署公布了最新确诊案例：一名住在北部、年约50多岁的女性，曾参加中国武汉出发去欧洲的旅行团，从22号开始出现了咳嗽的症状，但没有发烧，目前已经住院隔离。而这也是继21号出现确诊首例后，第4例的武汉肺炎确诊。那今天确诊啊，那目前健康状况还是相当稳定了哈。那我们会去调仓单，然后就是根据这个病例的这个相关的接触者情形，会再做详细的一个追踪。武汉肺炎疫情持续扩大，26号晚间，台湾再添一例确诊案例，患者是北部50多岁女性，参加中国武汉出发到欧洲的旅行团，22号起有咳嗽症状，25号入境后送医隔离，26号确诊。这个个案目前生命征象稳定，那 X 光片只有轻微的肺炎，那体温也没有超过38度 C， 所以目前是住院隔离，继续观察状况中。医生点出第3例与第4例个案都没有明显的发烧症状，疾管署强调已经放宽通报标准，只要有旅游史在武汉、有发烧或是呼吸道症状，都符合通报定义。目前在调仓单，我们通常会调他前后2排，再加他那一排，还有他的机组员。好，那因为才刚确诊，所以我们还在作业当中。疾管署副署长庄仁祥指出，25号患者所搭乘自中国广州飞回台湾的班机，机上共有13名机组员，其他乘客则需要等待确认。而疾管署27号上午也发出声明稿，表示有机场检疫执勤人员反映，有来自中国返台的乘客虽然有明显的咳嗽状况，却没有如实的填写健康说明书，并蓄意的对执勤人员咳嗽以及嬉笑。对此，疾管署严厉的斥责，表示这样的不良举止若有妨害公务行为，将依法严办。根据台湾指挥中心统计，截至目前累计通报个案数已经达到350名，其中含有4名确诊、147名排除，以及41名的出验为阴性，其余仍需等待检验。随着疫情快速扩散，防疫机制不得轻忽。记者贝婷诗修采访报道。